我们又买车了，福斯 T6.1 California。我们如果把这部车变成床，房间这么简单了、啊，你把它往上拉以后，对，拉下去，这是防水的，因为这基本上是防泼水了。哦，防泼水啊，防泼水够了。对，欢迎收看《超凡人生》，我是主持人超哥，我是淑菲。我们又买车了，期待已久啊，非常久。我们今天在福斯汽车的土城交车中心，身后的是一台全新的福斯 T6.1 California。会买这台车的缘起呢，是有一次我的好兄弟 Nick 嘛，还有特哥，他们在华中桥下露营，然后约我们夫妻。那我们一起去的时候，淑菲看着他们把露营车停到定位，很敏捷也很优雅的把这些器材架设出来。超哥，有人在你的新车上跳来跳去。那没关系啊，他有那个资格，他是我老大，能做我老大的不是淑菲，也不是我老爸，是我女儿。淑菲第一次要求我买一台车，她说：“老公，我知道你很忙，假日的时候如果我可以带小朋友一起出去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拥有很多回忆。”讲了这么多，两件事情要疼老婆，交友要谨慎。人家找你去露营可以去，但是下场就是这个。318.8万，你老公去海派喝酒，你带女儿在里面看电视，我就从海派下来以后，我就直接上车啊，我就睡觉啦、啊。然后你早上起来，你就带我去吃早餐，你看多好，走到哪睡到哪。但这车牌我们绝对不会让大家知道。我的 T6.1 就是一台圆梦啊，圆我老婆的梦。那我们就来看看福斯最新世代的 T6.1 California 高阶版本有什么厉害的地方。超派，超派。福斯汽车的李协理，我们卡夫尼有三种版本，一个是 Ocean， 还有 Ghost， 还有 Beach。这部车是目前我们最顶级的 Ocean 的版本。那我先请问这一台车的技术规格？2000cc 的，199匹马力，柴油车。柴油车它的扭力大，更省油是不是？对，省油，因为它如负载性的车子，爬坡啦，扭力大的话相当好开。这个引擎是福斯最好的一个引擎。为什么这台车这么热卖？听说现在订车的话要等一两年以上，差不多一年。其实疫情关系也没办法出国了，因为台湾是好山好水，有很多地方可以很好玩。这个车子最适合台湾的路况，所以说很多人经过一些网络，经过耳传看这部车子，然后这部车子来讲的话，一个车款它一年只供应75部而已。那所以一年总共有25。我想知道三个车型之间的差异。B 级部分的话，下面都是平的，它没有所谓的厨具、冰箱、水槽，可以睡到5个人。顶规的 Coast 跟 Ocean 这两款的话，都是睡4个人。如果多间我有5个人。我买这个车就不适合了，挤不下去了。那就买两台啊！两台可能没有两个司机啊。中介版的跟 Ocean 差不多，少了可能就是电动的升棚。那个棚都 Ocean 是电动，椅子的材质，还有一些它的辅助的一个行车的安全性的东西。好，那我们请你展示一下功能。车子到定位营区的时候的话，我们要做一个露营模式的一个使用。这个椅子的话，它是可以旋转的。好吧，陪你看车。这样。哦，旋转的。桌子上面做一个控制，对，拿出来，哦，对，那这边，这边这样表白啊，输了脱一件，所以我们可以变成四个人这样，对，四个人，对，这边的水槽，哦，它的水的话是 OK 的，一打的话就有水出来了，好，然后这个是瓦斯，啊，就双钩法式，你这样转的小孩子转的不能转的，你要按下去才能转。这个柜子里面有个安全开关，你要转开的时候，瓦斯才会过来。然后这边是一个冷藏冰箱，靠，搞不好可以把女儿放进去的、啊。不行啊，不要来开玩笑，这里面大概有40公升，到后面就变这边有一个柜子，衣柜，换你衣服都可以放在里面。哎，蛮深的呢。对，对于露营车来讲，这卡尔丰尼亚是一直以来最传统的一个始祖。这个车哈、哦，有一个非常为车主所津津乐道，就是它的。收纳性真的非常很高，对。好了，你看，这样就是4个人，然后桌子拿出来，
哦，就很方便了。小夫，你会不会看完以后把你的宾士卖掉，换一台露营车？啊啊！哎，对哦，你就住这上面啊，啊，你就住我家，你在上面剪片啊。它都有警示作用，它要打开的时候的话，它会跟你警示说你上面的空间够不够高，你要看一下外面的高度够不够。对，哦，然后它当哦，你再去升顶。它这种就是安全性的，你有按的话，它会动。然后上去的时候的话，它声音变以后的话，它就会自动停止了。跟在里面的话，你一个把这个空间更弄得更大。晚上的时候，你到山上的时候，你这个可以拉开。哦，这样子。哦，你看。哦，你看。哦，对，哎，就是你这样看上去的，就是上面的银河。这个如果我突然下到。不会，不会，这个防水的。这个下雨的话，这个东西里面都不会进水。其实我们很多客户的话，他几乎是每个礼拜都出去的，没有出去怪怪的。因为买了这台车，从此爱上露营。对，让你的生活上面能够更多样化。现在来跟你介绍一下哈，我们如何把这部车变成床，这个很重要。刚刚看到我为什么 VVR 球，他要介绍你怎么样把车变成床。头枕哦，我们先把它放下来，按下去，对，按下去，放下来。这边有一个扳手，哦，往上拉，哦，这边就可以往这边走。这么简单啊？哎，很。然后它这边有一只绳子，你把它往上拉以后，对，按下去，这么简单。哎，对，按下去就好了。这个我们把它拉过来。这样的话，整个就平了，120-200公分的长度。这是防水的，因为这不是最顶规的，就是你看，这是防水的吗？基本上是防泼水啦。哦，防泼水，防泼水够了。对。哦，试躺一下，我觉得还。啊，不是，我们要示范空间啊，你害羞什么？那女儿都生了，你在害羞什么？又不是没睡过。两个人大脚哈，所以说你在做这边的一个翻转是还 OK。好，完全睡着了。你看这个场景多好。哎，超哥，起床了。啊，为什么还要起来主持？这个床垫真的舒服。对。还是我们示范一下，我们平常然后什么姿势？我把它弄成躺椅。哦 ，OK。那看出去就是星星。我刚刚还在想说，刚刚那个姿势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女生不能在上面，因为她的头一定会撞到。刚刚的屋顶在这里，但是现在这样子呢，大家可以自行想象一下，这个我们就有很多变的姿势。我们这车子在外面都有固定器，对，固定车子不会晃动的。室外坐，所以说你要在室外煮东西，或是坐这边喝茶、喝咖啡都可以，一直都在我们的后巷这边。这边有两个椅子，对，拿起来。你这个椅子也经过设计的，所以说它的高度跟你的这个坐姿是搭配的。手放在这里是很舒服的姿势，但好方便。干嘛？腰牌抽一张，输的脱一件。它这边空间就是有了，然后这边是可以收纳。它这边有柜子，成柜里面都可以放。它这边它有一个连风头，在这边哦，你可以拉出来，哦，这样插上去，我按下去水就出来了，哦。洗个手，洗个脚，很方便。如果在里面手脏了，或生宝宝不小心弄脏了，要清洁的时候多方便。对，但是是在户外。对啊，但是在户外呢。不是，它有配备一个帘子，它是选配的，它可以包在这边，哦，就把它封起来。它所有的水槽、瓦斯都在放在这边，不是的安全性很高。它连这种瓦斯的万一漏气，它的气都要是往下漏，它不会往上，在你这边漏出来。这车子好处说，它有一个污水箱跟净水箱，它可以让你的污水到一定的地点。去排放，大家期待一下，我一定会把这台车改到最紧绷。我打算花100万去改。太过不理性，请原谅小的狗嘴乱吐象牙。好，不改了。接下来我要示范一下我们的车边帐哦，2.6米的车边帐，然后带有护翼支这个摇杆给你。这个是黄道式的，就是说这个东西的话，你要转都转不出来，你要一定要这支转。装进去以后的话，我们逆转90度，然后就把它固定住，然后就出来。哦，放出来，然后到50公分左右的话，哈，我们把两只的柱子哈拿下来，拿下来，哦，这样子，那这个出来的长度是2米，在这个下面可以打银钉，哦，然后把它拉最高，20米的，拉出来就半年才洗，什么情况？海哥没办法固定啊，撑不住了，撑不住了，撑不住。对对对，你看这样子。我等一下要拍片，不然我们就先去 PK 一下。我们有很多客户的话，他还是开这种车后面再拖一个尾车，这样子再去拖。不是，我们应该买什么小艇？他在推我坑吗？他在许愿吗？
又要再花钱买游艇，我买游艇我才不载你出去，我要再拉妹出去。好，非常谢谢，谢谢，今天非常谢谢，对，谢谢，帮我们夫妻圆梦，好，谢谢，感谢，喜欢我的节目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超拜。